然后，哎，你这是说慢了，但是左金元，我说对，怎么你是觉得左金元会输给你吗？对呀、啊，那你想的有点太简单了，因为他的手很细。说的好像你很了解我的手一样。哦，我再摸一下，六六。哦，这下对了。那没办法喽，要惩罚喽，还是猜错喽？这一轮，哎，我还是坚持了挺久。他的力气好大，说实话。确实没有想到他坚持这么久。因为我想着对面是左金元，我不能输。早知道是六六的话，我就输了啦。小小的身板，大大的能量，嗯，很厉害，很厉害。